Kobe Bryant， 21世纪最伟大的球星之一，后乔丹时代的霸主，是 NBA 最伟大的得分手之一。不仅仅是篮球方面，他的做事风格、为人处事，他的成长经历，在场上场下都不断激励着一代又一代的年轻的球员。尤其是他在96届的 NBA 选秀以13顺位被夏洛特黄蜂选中之后，被交易至洛杉矶湖人，从此20年的光阴全部奉献给了他身上的紫金球衣。长达20年的坚守，也让他不仅仅被外界誉为最伟大的篮球员之一，同样也为他的职业生涯烙上了忠诚2字。在历史上，能够从职业生涯的第一天起效力至退役，自始至终都在同一支队伍，是没有多少人能够做到的。这不仅仅是球员自己的想法，同时也和球队的老板、管理层对于未来的发展规划、薪资空间、未来选秀权、交易市场等各种因素都有着错综复杂的关系。大家好，这里是 New Age 的球场，我是 New Age。相信 Kobe 对于湖人的爱，大家早已经看在眼里。可是，在07年的时候，处于巅峰期的 Kobe 对于总冠军的极度渴望，让他向当时的联盟投出了一颗震撼弹，被视为湖人未来的舰队基石。Kobe Bryant 申请主动交易。在1996年的夏天，湖人队宣布签下自由球员 Shaq O'Neal， 并且从夏洛特黄蜂交易到了新人 Kobe Bryant， 所组成 OK 组合，准备向联盟的最高荣誉总冠军发起挑战。在两人磨合了将近3个赛季之后，随着1999至2000赛季，公牛传奇教练禅师 Phil Jackson 加盟湖人担任总教练 ，Shaq 在内线的统治力与日俱增 ，Kobe 逐渐在场上发光发热，两人的配合天衣无缝，连续3年蝉联总冠军，帮助湖人队史第2次拿下3连冠。但是在03至04赛季开始，由于当时与湖人签约的 Gary Payton 和 Karl Malone 已经不再年轻 ，OK 组合开始出现矛盾，他们在总决赛输给了底特律活塞，错失了4连冠的机会。而自从04年开始一直到07年，这3年时间是属于 Kobe 和湖人的低潮期，球队内部的矛盾层层激化，逐年开始和 Shaq 的分道扬镳。Phil Jackson 在自己的书中说到 ，Kobe 是 uncoachable 不可调教的篮球员，而 Kobe 自己因为私生活原因被起诉，接替 Phil Jackson 的主教练 Tom Janovich 中途辞职，只能由助理教练勉强接替主教练的职务，带领队伍继续比赛。各种各样的新闻让 Kobe 处于舆论的中心地带，但是作为一名专业的篮球员，他知道自己的工作是什么，场上的事情和场外并没有任何的联系，只要上了球场，我的任务就是要得分，就是要胜利。04至05赛季，场均夺得 27.6 分，位列全 NBA 第2，球队却没有打进季后赛。05至06赛季 ，Phil Jackson 重回湖人担任主教练 ，Kobe 轰下了场均 35.4 分的数据，领先第2名 Allen Iverson 的33分，夺下得分王，甚至季中对阵多伦多的比赛中砍下了历史第2高分81分的可怕数据。但是球队在季后赛首轮却输给了 Steve Nash 的太阳，止步于季后赛首轮。06至07赛季，场均 31.6 分，再度以 0.4 分的微弱优势力压 AI， 蝉联得分王，并且在当季总共拿下了10场50加，成为了继张伯伦之后第2个可以达到如此高度的球员。但是球队在季后赛的第1轮又再一次被太阳斩于马下，1比4出局。个人的发挥和年龄都处在巅峰期，但是球队却一直在季后赛第1轮苦苦挣扎。一支球队单靠一个人一直1打5是无法在弱肉强食的联盟中生存下去的。球队的管理层出现问题，导致队内无法团结一致是根本原因。尤其是当年湖人的总经理 Kupchak 的工作能力让 Kobe 非常的不满意，他有强烈的意愿希望湖人传奇 Jerry West 可以回归，重新出任总经理。而且当时的 Jerry West 刚刚结束和灰熊的总经理合约，在 Kobe 职业生涯早期 ，Jerry West 在湖人担任总经理的职务，他的一顿操作从魔术签下了自由球员 Shaq O'Neal， 让湖人达成了自己的3连冠。在他离去之后，球队在各个环节都逐渐出现了问题，整支球队渐渐成为了一盘散沙。如果说这位传奇可以回归，那么对于湖人来讲，各个方面都是一剂强心剂。根据当时 ESPN 的报道 ，Kobe 甚至下达了最后通牒，如果球队无法达到这一项要求，自己将要申请交易。虽然在之后的电话采访中 ，Kobe 否认了这样的说法，但是从当时 Kobe 的态度，我们已经可以看出，如果湖人没有在转会市场表现出想要争冠的决心，那么为了冠军而战的他，将会选择主动离开。07年 Kobe 的数据，我们可以再重新了解一下。29岁正是职业生涯的巅峰期，场均出场40.8分钟，可以拿到31.6分、5.7篮板、5.4助攻、1.5抢断、0.5盖帽，甚至还有单场81分，连续10场50加的宇宙级表现。但是 Kobe 的表现越好，越能显现出其他队友是无法跟上 Kobe 的步伐的，只能成为他的背景板。而听闻联盟第1得分后卫申请交易，整个 NBA 顿时炸开了锅。报道甚至有超过20支球队向湖人提交了报价，
但是想要得到 Kobe， 不做好倾家荡产的准备是没有那么容易的。当年还未改名的达拉斯小牛的老板 Mark Cuban 听闻了 Kobe 想要被交易的意愿，激动不已。虽然是敌对球队的老板，但是 Mark Cuban 对于 Kobe 的崇拜和喜爱早已人尽皆知。他立刻开出条件，除了队伍的非卖品 Dirk Nowitzki 之外，其余球员湖人可以随便选，甚至还附带了一定的未来选秀权。这就等于是把自己大门敞开了，让你随便拿。尤其当年的小牛的阵容还包括了入选全明星的 Terry 和 Josh Howard， 可以说是诚意满满。但是湖人的答案只有一个，除了 Dirk Nowitzki， 其他的我全都不要。就这样回绝了 Mark Cuban。而在小牛之前，底特律活塞更是得到消息之后第一个前来送上报价的球队，而活塞的交易筹码为03至04冠军成员 Richard Hamilton、Ronnie Studgey 以及 Jason Maxwell， 还有2个首轮签选秀权。但是 Kobe 在个人提出交易期间，给出了湖人管理层一个名单，哪一些球队是他想加盟的，活塞并不在其中。甚至当年活塞阵中还拥有全明星级别的防守悍将 Billups， 但是从一开始就不被列入考虑的活塞，自然被淘汰出局。而当时所有的队伍中，湖人管理层最希望得到的就是骑士队的 LeBron James。当年年仅22岁的 LeBron 和29岁的 Kobe 相比较，在年龄上面 King James 占据了完全的优势。如果当时这样的交易能够达成，那么绝对是 NBA 排名第1的世纪大交易。用刚刚在联盟崭露头角的 LeBron 和巅峰期的 Kobe 进行交换，骑士的高层一度非常的心动，但是在权衡各种利弊之后，还是选择留下 LeBron 这一颗未来之星。而当时骑士愿意和湖人进行协商，所给出的条件也和小牛一样，除了当家王牌之外，其他人随便选。但是湖人领导层虽然带队成绩不好，可是也不是傻子，谁都知道 Kobe 在联盟的分量，只有各队都把自己的王牌放在天平的另一端，才有被交易的可能。只不过在若干年之后，虽然 Kobe 没有和 LeBron 完成交易，但是皇帝还是选择离开了自己的家乡，来到了紫金国度，这也算是一个迟来的缘分吧。而前面说到 Kobe 有提交了一份自己愿意加盟的球队名单，其中3支球队的呼声最大，排名第3的球队是接连2年在季后赛上将自己击败的太阳队，尤其是当家球星 Steve Nash 一直是 Kobe 所欣赏的对象。而且当时太阳的阵中也有不少联盟好手，全明星中锋 Stoudemire， 入选西部最佳球员的 Sean Marion。Steve Nash 自己在场均可以奉献11次助攻的同时，还可以拿到场均18分，拥有高档配置的太阳就缺少像 Kobe 这样具有爆发力的球员。尤其是太阳当年所拿手的跑轰战术，如果有 Kobe 在阵中坐镇，绝对可以将其发挥到淋漓尽致。虽然这笔交易最终没有发生，但是 Steve Nash 最终还是在职业生涯的末期和 Kobe 在湖人队一起打球，也算是完成了 Kobe 和 Nash 各自的小小心愿。而 Kobe 的个人意愿中排名第2的球队是圣安东尼奥马刺，他们的主教练 Popovich 的执教能力已经不需要再多做解释，许多球员都梦想为他效力，尤其是马刺当年阵中的头牌球星 Duncan 有着场均20分、10.6篮板、2盖帽的数据。如果 Kobe 联手 Duncan 的话，这个画面实在是难以想象，尤其是除了 Duncan 之外，马刺还有 Tony Parker、Manu Ginobili， 但是马刺知道想要得到 Kobe 需要牺牲很多球员来做交易，所以选择了放弃。而第一支也是 Kobe 最想去的，同时也是真的和湖人就 Kobe 交易的各种事项进行了深入探讨的芝加哥公牛队，在和公牛进行了长久的谈判，湖人希望可以拿下罗尔斗这名正值巅峰期、攻守全能的小前锋，但是公牛无法接受，给出的最终条件是 Noah、诺西奥尼以及 Thomas。当年的公牛阵容虽然算不上联盟顶级，但是外界有媒体报道，处于职业巅峰期的 Kobe 如果能够加盟公牛，完全有机会复制 Jordan 的3连冠。就当这笔交易即将完成的时候，湖人的老板巴斯在最后时刻和 Kobe 进行了深度的对话，并且承诺一定会在交易市场为他找到强有力的帮手，争夺冠军。而 Kobe 也在此次对话之后选择相信了老板，留守了湖人。而之后的故事我们大家都知道了 ，Paul Gasol 来到了湖人，和 Kobe 一起在09和10年帮助湖人连续2次拿下总冠军，成就了 Kobe 的5枚戒指的荣耀，以及那一句经典的一日紫金，终身湖人。这一期的影片就到这里了。对于 Kobe、湖人和07年险些成功的交易，你有什么想法？请在底下留言和我分享哦。喜欢的话，请订阅我的频道，按赞，打开小铃铛吧。不要忘记去看看以往的影片哦。这里是 New Age 的球场，我是 New Age， 我们下周见。